如果你和我一样是这种下颌角拐点低、五官扁平的淡颜系方圆脸，跟着网上的古相化妆教程画出来的妆容反而突兀、显脏又显老，不如换个思路，不刻意强调立体的古相，尝试一下这种皮相淡妆思路，反而会更适合我们。上个粉底液，像咱们这种淡颜长相化妆一定要注重皮相的饱满，提亮是很关键的，主要思路就是哪里凹陷提亮哪里，像泪沟、眼下的这个小三角区、法令纹、嘴角的木偶纹、鼻梁、眉间三角区、下巴、脸颊凹陷的话也可以稍微提亮一下，太阳穴凹陷也需要提亮，粉扑精准小范围的拍开，快速的定一下妆。接着我们来画眉毛，古相妆容的眉毛颜色深，眉峰转折明显，眉头也会画的比较近，这种眉毛更适合五官立体的人。那像咱们这种淡颜系长相画皮相妆容呢，就不要选太深的颜色，先定出眉尾的位置，眉峰转折处过度平缓，眉尾可以不需要很细，稍微钝一点，眉尾画出来之后再填充眉头，画完我们可以再用眉刷顺着这个眉头的生长方向刷一刷眉毛，这样整个眉毛看上去会更柔和。眉毛画完大概就这样，我稍微加粗了一点点，像咱们这种阔面型淡颜的话可以把眉毛稍微画粗一点，但颜色呢要浅一些，这样就不会显得很突兀。古相化妆的修容呢，一般会修出深邃的眼窝、立体的山根、精巧的鼻头，脸侧很强调立体的轮廓，再用高光提亮眉峰、鼻梁、颧肱骨。但是由于我们淡颜本身五官就不够立体，如果硬要强调骨相，其实是会很突兀不自然的。皮相妆容的修容呢，就是要淡淡的，先用中间这个偏灰的棕色来修一下鼻影，先修鼻头画一个小 V， 修完鼻头之后再用刷子上的鱼粉带过鼻梁，就往上画到眼角对过来这里，大概是山根下方一点点的位置，就不需要去强调山根了。如果你是长中庭的姐妹，一定要试试这个方法来修，会显得你整个鼻子短很多，中庭也会缩短。再用这个浅棕色修一下咱们脸侧的阴影，面积可以稍微大一点，但颜色一定要浅，并且不能跟底妆有很大的色差。最后再用这个哑光高光从眼角的位置对过去，提亮一下鼻梁还有鼻头，像眼下的面中这一块、下巴这些地方都可以提亮一下，让皮相更饱满一些。从底妆开始我们就一直在强调提亮，其实这就是咱们淡眼脸化妆的重点之一。古相妆容就很注重修容，皮相妆容就很注重提亮，古相妆容的眼妆着重眼影轮廓的刻画，喜欢用这种消肿的大地色来画。皮相化妆的眼影，我们可以选择一个这种低饱和的浅色盘，先蘸一个很浅的膨胀色，大面积给眼皮打个底。这种浅色可以起到一个让你的眼窝蓬起来的效果，反而不要让你的眼睛看起来很深邃。下眼影也要整个带到。接着我们要来打造整个妆容的主色调，就任意选择一个低饱和的彩色，比如说这个盘这个颜色，这个颜色都是 OK 的，我就选这个颜色吧。从睫毛根部开始，一直往上晕染，范围呢就大概是你睁开眼睛还能看到眼影的范围，没什么技巧，主要就是要让眼皮呢有一个颜色。下眼影呢要整个带到卧蚕，再选一个加深色，我混合这两个颜色，不用加深上眼影啊，直接加深下眼影的眼尾，往眼头稍微带一带，再画出卧蚕的阴影。卧蚕对于咱们这种淡颜来说是很重要的。眼线用黑色眼影膏和扁平细节刷一点点压在睫毛根部，眼尾呢就稍微拖一个小尾巴出去，这样画出来的眼线可以让你的眼睛看起来特别有神，但是又会很自然。再贴一个这种根根分明的 V 型假睫毛，贴完咱们再用这种睫毛膏竖着刷一下假睫毛尖尖的部分，让它存在感更强一点。 OK， 接着咱们来上腮红。古相妆容会用收缩色从颧骨侧面往面中打，利用腮红收缩脸型，皮相妆容咱们可以用这种低饱和的颜色，大面积打在眼下面中的位置，利用腮红去强调平整的面中，还有就是缩短中庭增加氛围感。不知道大家现在看这个妆容是不是有点韩妆那味儿？其实韩妆的精髓呢就是皮相化妆，但不得不说这种妆容又特别适合咱们这种淡颜去画。 OK， 接着我们来涂口红。古相化妆会选择这种哑光质地的口红涂满唇，唇线是比较清晰的，皮相化妆呢我们可以先把唇线用粉扑上的鱼粉给遮一遮，口红呢就可以选择这种镜面光感的质地，这个颜色涂出来就是那种很透的，先涂在嘴中，然后用手指快速的给边缘抹敷一下。